今天大家在谈金融的未来，其实我想问在座的各位，我们的金融还有没有未来？我们现在的国家，可能整个世界又处在新一波的金融危机的边缘。中国现在的金融风险、金融危机正在大规模的、快速的爆发。你们注意到这个非常可怕的现实了吗？刚才李阳教授，这是我的师兄，我们的校友，我很尊重他，但是我认为他谈金融风险是太轻描淡写了。中国这么多年的高负债、高杠杆，谁来消化？我讲过，中国现在四大金融风险，我们怎么去消化呀？制造业的高负债、过剩产能，房地产的高额库存、高负债、高杠杆，大量的社会融资、高利贷、民间借贷，完全是胡闹胡搞瞎搞。这样的金融风险几乎每天每时每刻都在发生呢。还有我们企业举借了大量的外债，现在根据巴塞尔国际清算银行统计，我们国家企业借的外债的规模大约是在1到 1.2 万亿美元。这么庞大的一个金融风险，我们今天谈金融的未来，我想请教今天在座的各位嘉宾，我们的未来在哪里？这一次的中央明确提出来未来经济的三大任务，一个就是制造业的去产能，第二个是房地产的去库存，第三个是金融业的防风险。我非常坦率地说，我作为在金融界工作的一个人，或者我的一个观察者，我真的非常担心我们现在能不能守住金融风险的底线。十三五规划，你们看看，总书记在十三五规划的建议说明里面专门有一长段话讲到近期的频繁爆发的金融风险，特别是六七月份的股灾。那么这个问题怎么去思考？我们就在想，这为什么会出现这些问题？我想我们在座的各位，我们全中国这么多的企业家投资者都要深刻的反思。过去我们都是依靠这种高额的负债、高杠杆率，玩命的疯狂的扩张，扩张什么东西呢？扩张一堆不良资产，扩张一堆过剩产能，扩张一堆库存。我最近到一些三四线城市看了一下，三四线城市啊，山东、湖北、湖南、四川，大量的烂尾楼正在开始涌现。我们这种金融风险，我想今天我们要讨论这个问题，每个人都要深刻的思考。几乎天天都有人在闹事儿，什么泛亚进入交易所，什么易租宝，什么乱七八糟的。第二个，我观察的一个根本性的现象，你会发现中国今天几乎每个人都想搞金融。我觉得这是中国非常荒谬的一个现象，我认为是不可持续的，朋友们。互联网公司几乎没有一个不搞金融的。我曾经讲过很清楚，我说就算你阿里巴巴也好，你腾讯也好，你把现在的所有的商业银行都取代了，又怎么样呢？又能怎么样？我想请问，现在所有的商业银行，几百家商业银行全部垮掉，由互联网公司全部来取代，又能怎么样？我经常就在问一个问题，我们的互联网的企业为什么你们把资金拿来去研究全世界最领先的技术？你来搞金融，现在什么 P2P 一大堆，这个我不是说我对他们有什么看法，不是，我只是观察这个现象，我觉得这是非常有趣的，也是很奇怪的一个现象。更重要的是，你去看看我们的上市公司，特别是国有企业。我最近看了一下，我稍微梳理一下，这个报告还没写完。我看了一下很多国有企业啊，你看到非常惊人的，你感到非常非常的吃惊。几乎国有企业里面绝大多数的主营业务全部都是亏损，赚一点钱靠什么赚钱呢？靠非主营业务，其中有一块就是金融，叫资金的二道贩子，这是很可怕的一种现象，朋友们。所以我认为我们今天的金融，那当然也包括整体的经济，是需要动大手术的。这样搞下去，全民玩命的追逐虚拟经济，
都想赚快钱，都想玩快钱，都想空手套白狼，这个国家的经济能好吗？能好吗？所以我认为现在中国已经进入到金融危机频繁爆发的非常非常严峻的时期。我现在真的非常担心我们的银行是否有可能又回到90年代后期20世纪初期21世纪初期的一种情况，不良率超过 10% 甚至 20%， 高额的负债，高杠杆率，光钢铁企业的86家钢铁企业负债总额就超过 3.3 万个亿，钢铁行业完全全行业亏损，怎么还本付息啊？怎么还本付息啊？我们那些 P2P 的那些公司，什么猪肉、什么泛亚、什么伊兹博爆出来的许诺的利率回报率最低 15%， 到哪去赚这个钱去？所以我想我们今天讨论这个东西啊，不要去讨论什么互联网金融和传统金融的什么融合分歧，我要思考的问题是，我建议大家思考整个中国金融到底处在一个什么状态。我先说到这儿。好，好，这个